我的先辈他大概在1790年开始盖的到现在为止大概有230年。我父亲是从这个房子出去的，父亲大概也是15、16岁就去南洋去马来西亚，然后我是在那边出生的。在我们小的时候我们父亲常说你是哪里人哪里人，你是福建福州、闽清、下芦村，这里是下芦村。我们回来就好像寻到自己的根，所以心情是非常激动的，有一点破旧了，所以前几年我们就重新给它翻盖一下，翻做一下，对，就是说让后辈子孙不管游子到什么地方他都可以寻到他的根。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几千年的传统，这是非常优良的传统，所以我们应该是要不错，要尽量去保留下来。我第一次看到安修处的时候我就觉得他们先祖留下来的东西留给他们的东西真是很宝贵的。他们是有福的，还是自己的家最好。政府也提出振兴乡村所以我们就朝这个方向去发展。我们这里主要分为五大区我们目前这个站的位置是亲子游的儿童区，下面还有那个研学区，是劳动教育环境什么的。然后还有一区是种植区，种植花卉，主要以花卉为主，还有一些蔬菜其实我主要只是搭建一个平台。那我这个平台如果够成熟了，我一般都是给村民做，尤其是这几年很多年轻的村民都回乡，让他们有就业的机会，不用离乡背井。因为当初我父亲有嘱咐我说，如果有能力的话就为家乡做一点事情也尽一份力量吧。所以我个人力量是很小了，那我们也尽量做嘛。